昨天开的这个空单在这个位置止盈了75%，剩余一点点25%在这个区域止盈了。止盈的逻辑我也是看到盈亏比来做的，然后把盈亏比基本上固定了一下，就想去测试一下，胜率啊、盈亏比这些东西。刚才又开了一单，开了一单开仓的位置开空，然后价钱是17031，止损是17047，因为这个。这个显示的价钱跟那个币安的那个合约的价钱还是有点区别，所以说我只能是大致的情况去调整。最后还是以币安的做的为结束的吧，就止盈止损都是按照它上面的价钱来止盈止损的。这个位置到时候会做到这个位置吧，那这个位置差不多75%，剩下的25%就看它怎么走吧，根据具体的价格行为来止盈止损吧，止盈吧。接下来看他继续怎么走吧。